朋友们啊，天刚放亮，刚才我一进鸽舍这边就是有一小堆粮食啊。我查了一下监控，是这个瓦灰白条吐的。我又摸了一下它，我抓住它，嗉囊里面还有积食，证明它还没有好。鸽子我都抓起来了，就是要观察，马上要上比赛的。我们一个一个的来看，他们两个是好的，他们两个，哎，他也是好的，这样的都是可以上比赛的，不好的要重点关照一下了。这个还吐食，这是谁？还没好，哦，鸽子生病，鸽主人很难受的，这个也不行，但它没有吐，还得摸一下有没有积食。哦，这个是昨天没有吃食的那个，没有吃的。红一点也是没有吃的，还没有吃是拉这种粪便的，这个也不行，这个还吐，哎呦，怎么办哟？这两个是好的，这个饲料不是吐的。这些红色大鼻子的家，这个是好的了。这也好，都得看，不看不行的。等下抓一部分鸽子去比赛。哦，他们几个还可以，就这放出来还得摸一下。嗯，有机遇还是不行，看着精神状态好。这个是谁？这个也不行哎，你没拉吗？还是没吃？哎呀！看这个，还有饲料，刚才一直吐的甩出来的，幸好都抓起来了，不抓起来的话，就像它吐在那里，都给吃了，还是有鲫鱼鸽子呀，这次要命了，真的。饿呀，接着饿。朋友们，这个性命都就这个事儿，这几天更新的我心力交瘁呀、啊。